谁在船上？谁？你是谁？你是皇兄的新宠。王爷是皇上的亲弟弟啊。先告辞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划船送你回去吧。恐怕是许多女子的春闺梦里人呢。指望有一位心上人可以相伴，不求娇妻美妾如女。羡慕你的时候，选一位自己喜欢的人与他白头偕老，做什么好？长相思，绝非人性，与你是，与我也是。那又有什么风雷风雨？偏是皇上的弟弟，我知道。此后与王爷还是少见为好。我竟然发现自己居然这样的胆小，忍耐着不去找你，我怕你伤心为难。你我早已两心相许。你心有旁骛，只是梦醒又徒增了伤感。咱们还会有孩子的。对我的人生决定，是你好好生长，给了我一线活下去的理由。我喜欢他，我很傻，是不是？你也是有一点点喜欢我的。合魂更替，终身锁缘，你我夫妇永结同心，不离不弃。向朕表明你对他并无私情。怀旧了是不是？I could be wrong about anybody else, so don't kid yourself, kid yourself.